各位朋友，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政治道》，我是代班主持人陈东豪。咱今天来要继续讨论，咱前总统马英九啊，跟咱现任的总统蔡英文。下礼拜啊，下礼拜一啊，马英九总统啊，这个前总统就要出访中国祭祖。礼拜三啊，上位礼告啊，换这个蔡英文总统要去中美中访问，然后会过境美国。这两个行程大概一直在诱攻，这个是故意的吗？是不是马英九总统啊，他故意啊用这个行程压住蔡英文总统在美国的这一个过境访问？因为这个一定会跟2024年的选举有关，大家都会知，有政治 ABC 的人都会知道说这是一个很敏感的时刻。那为什么马英九，我们的前总统，还会做出这样的选择？这是他主动的还是被动的？被动的意思是说，他是被要求、被配合的吗？为什么是今年，在2023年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同样的，今天《自由时报》有一篇社论讲到马英九跟亚努科维奇。亚努科维奇是乌克兰的前总统，他是亲俄的，因为亲俄甚至被通缉。马英九跟亚努斯维奇像不像？那台湾是不是只有一个亚努斯维奇？我们今天要来做这些分析跟讨论。先来介绍现场的来宾，第一位民进党的立法委员庄瑞雄，瑞雄。东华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政治范世平范老师，东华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王瑞德，主持人好，大家好。国民党台北市议员李明贤，大家好。民进党新北市市议员卓冠廷，东豪哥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亲民党前文宣部副主任吴坤玉，来东豪各位观众大家好。等一下还有前这个我们驻美代表处政治组长赵宜翔会加入我们的讨论。我们先来看一个 VCR， 就是马英九总统为什么要放弃那么多他个人尊严的代表，像随扈。这个陪他去中国访问的时候，该不该配枪？到底这个过程是怎么一回事？我们来看这段报道。前总统的办公室，他们并没有提出维安申请，对不对？可是按照我们特勤条例呢，马英九访中随扈不配枪争议延烧，立委刘世芳这番质询直接戳破，马办第一时间推说不配枪是依照国安局指示。他们觉得中国很安全，所以我们的这个维安不用配枪。只要提出相关的维安需求，那国安局这边就配合特勤中心，我们会配合。如果遇到危险的时候，他们就只能徒手。有赖地主国或受访国提供相关的维安。有赖地主国提供相关维安，但军警现职去中国得经过协商申请，实际效能还打折扣。随扈是否随同赴中也备受讨论。至于这次马英九行程被立委罗志镇质疑与当年国民党流亡到台湾路线相似，是否会被操作成抗日悼念中华民国？马前总统访问期间，中国会不会有一些认知作战的操作？这部分我们会密切的关注。蔡明彦强调，确实可能出现政治操作，也将会密切注意。立委赵天麟更提出，中国才定调今年是一国两制台湾方案民主协商元年，马英九就急着访中。马前总统的访问会不会很容易的就被解读为对于这样的一个一国两制这样的一个中国共谋统一原则的背书？可能在国内的政策辩论上，亲中或亲美的这种相关的讨论会出来。马英九前往中国，从随扈配枪与否，是否牵涉自贬地位配合中国，到敏感时间点出访，甚至还挑了抗战遗址，种种精心安排也难免让人担忧。马前总统成了中共大外宣的最好样板。配不配枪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中国也不敢让马英九出事。可是他是我们的前总统，那是一个身份的象征。所以到底中国那边是在想什么？马英九总统又在想什么？而且这次的行程，大家看这一个手板，马英九总统提早两天出发，蔡英文总统是329。可是在这个中间呢，会有很多重叠。马英九总统也会有公开的讲话。这很容易在新闻上面变成两边就隔海交锋，所以这样子的行程安排，你会让人家觉得这是巧合呢，还是故意呢？谁主动谁被动，后面有没有中国的因素？所以这会让人家觉得不放心。
因为一个是前总统，一个是现任总统，当然这也跟2024年的选举有关。所以瑞雄，你们自己在立法院，因为刚才那个也是在立法院的质询嘛，你们自己怎么看这件事情？立法院其实今天的质询可以看得出来了，就是说从国安局今天的答询里面可以看，就是我听你马办的，马办你的意思是怎么样，我们高度的一个尊重。其实我们台湾的特勤，我们特勤条例里面就规定得很清楚，你保护的对象就是总统、副总统、卸任的总统跟卸任的副总统，就这么的简单。然后特勤条例里面都规定得很清楚，你这本来就是可以配枪，那要到别的国家去，你卸任的元首啊，你的规划是如何，我们遵照你的意思。其实我倒觉得大家不用替马英九这么担心啦，马办的想法其实也很简单，不要过度的思考。马英九的想法里面就是觉得你在担心什么，我干嘛配枪，那是连战在怕而已，阿公啊，我们自己人啊，不用担心啦。他的想法就这么简单，他就认为老共就是我自己人，我去了，本来我是七月份才要去的呢，一来给他拜托的呢，三月份呢，蔡英文你要去访美呢，我提早两天，我来破蔡英文的局，是你阿公、你老公，你来拜托我的，那当然我的自己人一定会把我服侍的安全保护的非常好啊，所以我会认为说，我们台湾在过度在讨论马英九的时候，马英九都在笑我们，一定会觉得说你们在想什么，不了解阿公，不了解我跟老公的关系，所以我反而会觉得说。马英九，你说他自私也好，说他为何挑在这个时间点也好，马英九一定会觉得说，你马哥猜错了，哪是我挑的，老公帮我挑的，不然你叫我怎么办？明年的选举，你说到现在来讲的话，如果明年是国民党你获胜了，马英九的身价在什么地方？一切马上就马上掉下来了。他本来现在还有对老公来讲的话，卸任的总统还有一定的一个价值哦。假设是国民党 明年胜，马英九算什么？那假设是明年是民进党胜，赖清德胜出，那你马英九更不用去，更不用混了、啊。所以我倒会认为说，马英九这个人他是还非常了解我们台湾的哦，他故意的，他管你什么叫台湾的民意，那你管你什么中国国民党？现在中国国民党人，我看这一两天里面，大家对马英九到中国去访问这件事情啊，祭祖这件事情啊。大家都定调，不会啦，不会有影响啦。他甚至跟你讲，嘿，好嘎仔啦，是现在啦，万一七月八月，你看我们多惨啦，现在不会啦。所以你从这句话里面讲说，国民党你说他都不担心，我看国民党的评论者里面其实担心啦、啊、但是哪有办法，马英九就是要去啊，他就是这样的一个人啊，他追求的就是一个历史的一个定位啊。所以这个他错乱了以后啊，就变成说他现在很忠实的在表达他自己。所以对马前总统，我是觉得有一点点可惜了。为什么？哪怕你是已经卸任了，我们现在都不谈什么国安。一个卸任的一个总统来讲，整个脑袋瓜里面，他全身都是国安呐、啊。他全身，他台湾这过去他主政这八年里面，台湾有什么事情他不知道了，全部都知道。但我倒不觉得马英九会那么坏，他只是心向往中国而已。七十几岁了，他现在如果不去。你说他什么时候去？他的想法就是说，你都卖他动这关系，卸任总统啦，你就给我那些礼遇就好了啊！我去，你们不要担心啦，你把我当成老头子就好了啦。反正我现在不去，以后我在老共的心目中，我马英九也没有利用的一个价值啊。可是重点是国民党苦啊，政党政治的一个竞争里面，一个卸任的一个总统，你到了中国去以后，你传达给全世界的是什么？国民党担心的也是这个啊，国民党担心的跟我们一样啦，这个就分裂台湾国内的一个意志嘛。当我们一致在对外的时候，当总统在国外在拼外交的时候，你跟他说，我提早你两天去，我破你的局，我让全世界故意给你导弹说，没有没有没有，蔡英文传达的哈，跟国内不太一样，我们还有一部分的人，尤其像我们卸任的总统，我们心里头还是向着中国的，整个意志就分裂掉了。所以马英九在不在乎？他不在乎，因为他的内心本来就是如此。但老共开心，但苦的就是谁？国民党、啊、我这么讲，因为我自己在观看政治的时候，我也觉得说，因为有中国大选啊，明年。那如果说这个事情是可能会有风险的，那要记住，其实可以明年去嘛，反正今年去，明年去，每年都有清明节嘛。所以我会搞不清楚说，或者觉得很奇怪这件事情，而且刚刚好。因为蔡英文总统的过境访美这件事情又在之前曝光，然后紧接着你就看到这个我们要看香港才知道说原来马英九这个祭祖之行。那现在你可以看得到的是，
确定马英九在3月28号会在南京的中山陵发表公开讲话，照道理应该是安全牌，可是因为马英九马总统过去有的时候，比如说我们记得在看灾的时候，有时候会脱口而出有些话，对不对？比如像说，我这不是来了吗？之类的，就你不知道，你不知道这个会不会有临时状况，比如说马大姐会不会临时状况。但是二十八号就在蔡英文总统出访的前一天，冠廷，你们自己比较年轻一辈的，你们在看的时候，你觉得这是好？我还是必须这么讲，我会觉得未免也太强了吧？对，对，东哥，我觉得马办到现在为止没有对社会讲清楚一件事，就是过去其实媒体都有报道嘛，马英九想要去祭祖的行程是在今年的下半年，是什么原因你把它提前到三月到四月？我觉得这个事情马英九有义务要跟大家说明，因为大家现在就在质疑一件事嘛，马英九去中国这件事情，现在跟蔡英文访美到中美洲行程几乎两边完全交集。我给大家稍微看一下哦，老婆，我们看到这边，你看哦，马英九虽然是三月二十七出发，但是四月七号回国，小英总统三月二十九出发。也是四月七号回国，你看交集的程度多高？后面的这一个多礼拜几乎完全交集。那如果以时间点来讲，以小英跟马英九两边有哪几个行程会关键的行程会对到？我们先看哦，小英总统是从美国纽约从东岸入境，然后包含 AIT 的主席接待，当地的参众议院，然后跟地方首长会跟他会谈。而这个时间点，好，马英九在中国去参观哪些点？就是对于国民党，甚至对于抗日重要的一些行程，包含说南京大屠杀纪念馆啊，辛亥革命啊，武昌起义纪念馆啊。好，那中途呢，有一些行程，小英总统跟一些签一些协议啊等等。那到了四月四号的时候，小英总统会到贝里斯去国会演说。贝里斯完了之后，后面关键是过境洛杉矶，因为现在被普遍认为说会见美国众议院的议长麦卡锡，跟以及在雷根图书馆演说，还没有证实哦，可能会在四月五号、六号，就是在贝里斯结束之后，国会演说完之后到美国的环境。好，现在马英九传出来的行程，马英九什么时间最有可能去见王沪宁跟见宋涛？就是他回到上海的时候嘛。所以这个时间点，现在 有一种阴谋论呐。马英九总统在中国可能见到王沪宁或宋涛，被中国定调台湾的立场或中华民国部分人士的立场的时候，刚好跟小英总统在美国在洛杉矶的时候，雷根图书馆演说以及跟麦肯锡会见的时候所宣示的意义，台美关系以及台湾人的一个想法，可能会两边做冲突。而这冲突会产生什么事情？就是在国际上面会产生一个效果嘛。其实台湾多数人现在你各种的民调做出来，台湾多数人如果美国跟中国要选一边，其实台湾人已经有认知了嘛，一定是往美国走嘛，因为中国是要并吞你的对象。可是如果这个时候有一个中华民国的前总统在中国这边，而且不是他可以解读的哦，你看国民党之前夏立言跑去中国讲说见台商，讲说见学生，不涉及政治，后来是什么情形？见完王沪宁，中国国台办马上发新闻稿定调夏立言这趟行程，就变成政治行程了嘛。所以我们担心的事情哦，东华哥，我要这样讲，身为一个年轻的从政者啦，马英九他要祭祖，这是他个人认同，我们不意外。为什么？马英九他讲要两岸统一，是他的思想，在国内是一个少数人的思想。可是他是中华民国前总统，他到了中国这趟行程，尤其他的行程完全跟小英总统对坐，会在国际上引发什么样的讯息？国际上会认为说，哇，台湾还是有一群主流民意哦，当过总统的人。认同中国的一国两制，然后民主协商元年，然后九二共识，反对台独，这个讯息如果让它变成是主流的论述的话，其实对我们在国际上是不利的。第二个我要讲，现在有人在讲说马英九到底是不是台湾版的亚努科维奇了，就是亚努科维奇，简单介绍一下，就是乌克兰前总统，也当过总理，他在过去为了夺权的时候引进俄军，有人说引清兵入关了，他引俄军进乌克兰，结果后来就让俄军占领了整个克里米亚半岛。结果现在的结果是，这位亚努科维奇他是被整个乌克兰的政府给通缉。马英九会不会是亚努科维奇？我不知道。但我跟大家讲一件事，我们都说马英九吼是1949年之后国民党撤退来台湾之后第一个登陆中国的前中华民国总统。我跟大家说不是，
其实他不是第一，他不是第一个。谁去过？你大家知道吗？是当过代理总统的李宗仁去过。李宗仁当过代理总统啊，结果是什么？跟观众朋友说，他去完中国就没回来了。所以我希望这不要发生在马英九总统身上，也不要造成国际上错误的讯息。因为刚才讲到这个亚努科维奇啊，他是乌克兰总统，非常的亲俄，他还当过两任的总理。这我们很熟悉的俄乌战争里面的那个克里米亚，俄国出兵克里米亚，后来有个亚努科维奇讲说，是他要，因为他那时候被罢免流亡，流亡的时候就躲到俄罗斯去。他说那个出兵其实在拜托俄罗斯，拜托普丁，替他出兵了，夺回政权，因为他被罢免、结果他居然一个前总统拜托俄罗斯出兵帮他夺回政权。然后去年的俄乌战争，那个时候一直有一个消息，就是普丁要扶植一个亲俄政权嘛，因为乌克兰总是一个国家，在联合国有席次，那我干脆扶植一个亲俄政权。那时候的消息就是亚努科维奇就是在白俄罗斯，就在那边等，只要一个礼拜之内打到基辅，就换他回去重新登基当乌克兰总统。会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当然，今天是《自由时报》的评论了哈。可是因为今年是中国对台湾的统战有一些改变，和平协商元年嘛。范老师，你们专门搞中国研究的，每年都有清明节，那偏偏在2023年，这一趟去，到底谁主动谁被动？这个你要挑今年去北京，不可能没有想法。你们这个怎么去看它？我的理解哈，就是在今年2月8号哈，这个陆那个夏立言访问中国那一次的公他的这个目的之一啊，就是在有关于马英九接下来要访中，所以他到北京去见了宋涛，对不对？国台办主任啊，见了这个全国政协的这个主席王沪宁啊，其实就在磋商这个事情。所以你说朱立伦说也是看到报纸、看到港媒才知道吗？我起一个很大的问号。这个事情我相信朱立伦早就知道。那2月8号他们谈完之后呢，我们知道其实目前的马办是说过年期间，那这个时间点就蛮接近的。2月8号去了北京见了宋涛王沪宁，然后回来之后可能在过年期间马办就开始做联系，他也知道这件事情很敏感，所以他避开了3月4号的南投县立委的补选，因为他知道如果这个下去的话，如果马英九那个时候去或之前去，对林明真的选情是非常不利的，所以刻意避开，然后一直拖到我们看到现在基本上是这个3月27号出发啊，3月底出发，所以时间点上来讲我觉得是相当符合的。那有没有说要跟蔡英文访美做一个打擂台？本来大家说是7月嘛，为什么？因为他这是带了20-30个学生，学生要去一定要寒暑假是最方便，不用请假。可是你现在呢跳到这个时间点，虽然有遇到春假，可春假不过3天而已嘛，所以还是要请假，所以学生要请一个多礼拜的假，所以大家会怀疑说，本来的暑假之行提早到这个时候，就是针对蔡英文，这点我觉得是很有可能的。但你看到这个他的那个行程其实是比较仓促啊，那另外就是大家知道现在的这个王沪宁，他是号称三代国师啊，他从江泽民、胡锦涛习近平都是他是帮他写很多文章的啊，写演讲稿的。他是早年他是在复旦大学毕业，然后在复旦大学当国际关系学院的院长，所以他对美国是了解的，他也到美国去短期研究过，所以王沪宁要拿这件事情作为一个他担任这个政协主席的一个起手式，他的一个攻击，就是说你看我们绝对不让这个蔡英文专美于前，因为专美人如果去了美国，不但是在台湾的媒体每天的报道，美国的媒体、国际的媒体也在报道。我今天要告诉全世界是什么？你美国可以动用蔡英文你打台湾牌，我中国也可以打台湾牌，我打谁？我打马英九，前总统，总统对总统。所以到时候这个蔡英文到了美国去见了美国的众议院的议长我们看到这个政协主席在中共来讲也等于是一个议的议长，议会的议长，因为他们过去把政协当作就类似美国的参议院后来当然这个有点拿这个来做比拟他有全国人大是算是类似众议院有立法权，那他有这个全国政协算是一个统一战线的单位，也算是，所以你去见你蔡英文去见美国的这个众议院的议长那我这边同样的马英九也是等于见议长，所以两个是对等的
所以你就看得出来，就是说中国王沪宁的这个安排是非常精心的安排啊，就是要打擂台。到最后，台湾的媒体呢，一半是报道蔡英文，本来是全国不报道蔡英文，现在只能一半，一半报道马英九。哎，你有那个美国的这个CNN、ABC， 我有什么央视？我央视跟你对打擂台，我有全世界，我央视四套，全世界都看得到，所以他也有国际台啊。所以这是一个舆论战，这是一个资讯战，然后台湾变成重中之重。所以我觉得马英九为什么这甘愿这时候去？他如果他平常去可能会被关注，他这次去更被关注，是因为他被中共来讲是有利用价值的。刚讲到说马英九就是不能称为总统，但我们讲标准就一致。这是马英九2016年11月份他卸任的总统到马来西亚参加世界华人论坛，当时给他的头衔是什么？台湾领导人。好，那啊，甚至前领导人马英九把这个名牌拿掉，自己做了一个名牌。你看他们讲马英九啊，马英九啊 ，former president 和前任总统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然后刮胡台湾，什么意思？前任总统有没有看到有总统两个字？有中华民国刮胡台湾，因为他那时候马总统的马前总统，对，就讲我的尊严不能，对，我虽然没有权利，但是我的尊严不能被践踏。他的名言我一定要记，大家一定要记住哦。他说我虽然不是总统，我没有权利，但是我有尊严，尊严不容践踏。好，他说如果不是据理力争的话，那他说这个尊严不但是对不起自己，也对不起台湾。他是把自己跟台湾绑在一起哦。那这个时候请问一下，我很希望马英九你也再做一个名牌，好不好？你这个出发的时候，3月27号出发，也挂在你的西装上面，那我就佩服你，你就有架子。而且我认为这个对于国民党的总统大选绝对有加分。可以，因为你们过去在亲民党也两岸也有很多往来，你在看这个局啊，你怎么去看？几个面向了，第一个，两岸有这种领导人层级的互访，那个行程啊，那个行程每一个点，它都是有意义的，好，所以它一定有主行程，有次行程，好，一定是这样子，把主行程先定下来以后，然后我再来安排次行程绕了它转，好，就比如说我要到北京去见，胡锦涛，好，比如那时候，那一定要胡的时间，我们的时间大家都瞧好了，以那个为核心，它有什么样的政治意义，然后其他的后面都瞧开绕它转。那如果那就妙啦，如果这一次行程主要是祭祖的话，那应该4月5号去祭祖啊，怎么会4月1号愚人节去祭祖？对了，对，怪怪的嘛。对，所以你刚才冠廷讲的那个行程里面，他4月5号就不能说100%了，80%4月5号会有事嘛？对，4月5号，现在大家关心的是不是王沪宁这个跟马英九会在这个上海见面？对，然后呢，对蔡英文总统是雷根图书馆啊，4月6号，雷根是6项保证，这个会不会是主行程？这两个，我这样讲嘛，就如果照上报，他讲说他原来要年中年底才去，那结果全部都提前到。突然提前到3、4月，那为什么会提前？很明白嘛，对岸是想要对坐蔡英文嘛。那我这大家不用想那么伟大啊，我说他这样子就可以什么占据整个版面，会把那个什么东西，然后把这个蔡英文的新闻打下去。当然轻松的媒体可能会这样子操作，但是我告诉你效果有限啊，点击率那还不如那个林湘的大腿，拉拉队比较强，那他气得要死啊，拉拉队啊。拉拉队比你强，我想那个媒体的效果是有限，但是站在台办或站在他们的立场是，他一定要这样做。为什么呢？很早很多年前，我们跟台办吃饭的时候，台办就在那边聊天。有一天，我就跟他们讲说：“哎，拜托一下，妈，你不要老是弄一些阿里不达的人出来，好，那个跟你们在那边触头。那个有时候谁帮你们讲话啊？”那个人形象不好的话，会反而把你们形象弄坏。他说：“我没有办法啊，我们不能让台湾没有触头的声音啊。”那马英九符合吗？他就是啊，他起码形象比较好一点嘛，啊，所以他一定要弄一个牌出来。他不管这个新闻效果有做多大或什么，他这个事情他一定要做。他站在他们的政治逻辑里面，他们一定要这样子操作，
才能去平衡蔡英文跟美国大咖见面这件事嘛。那这个，而且对岸对于这件事情，对蔡英文访美或是见麦卡锡这件事情，他很感冒。你算算最近这一连串，自从这条消息宣布了以后，还有多少事情？那他全部都在打组合拳了、啊，洪都拉斯，对，黄埔校友要去，对不对？嗯、哦，现在马英九要去，好，之前还有什么事情？还有一堆，你看这一个月以来反战的、反美的啊，全部都杀出来了，有没有？好、哦，那个氛围是这样子在操作的嘛？他在打组合拳，那跟这个其实就是某一种混合战，好、嗯哦，他就是在把你的这个舆论战跟心理战上面把你给打平掉。坤宇，我要先进一下广告，可是我想问你一件事情，等一下回来。就你们在跟对岸往来、交手、互动的过程中，你们有没有被对岸冲康过？你先想一下，我们先进一下广告。不管是以前总统身份在台湾发红包，还是2015年在任时出访，大家都以总统称呼马英九。如今他的心腹却说要叫马先生。我觉得互称先生是一个最高的尊重。我觉得陈建仁当然非常可笑了，因为他说我要坚持对岸要称呼我们为总统，那我们要称呼他为主席。那这就是两国论啊，但是你敢公开讲这是两国论吗？但2016年的马英九到马来西亚参加世界华人论坛，发现名牌上前总统头衔被消失，他可是气到开记者会。失去了总统职位之后，还要受到这样的羞辱，我是没有办法接受的。痛批中国驻马来西亚大使馆给自己穿小鞋，还自制名牌用英文写着中华民国前总统佩戴国旗徽章抗议，但7年后访中被国台办以先生称呼，这回马英九认为被尊重。才短短7年的时间，我们的马总统怎么变成马先生？而这位马先生怎么不据理力争了呢？过去去新加坡的时候也已经是卸任总统，但是呢，他还是很坚持他的这个身份不能被矮化，代表一日为总统，终身为总统。今日之我挑战昨日之我，对马前总统来讲，恐怕也不是太让人意外的事情。国家元首头衔被消失，马英九这回不吭声，但当年在马来西亚这段话，如果必要的抗议，你这个澄清的话，我真的。是否坐实了2023年的马先生打脸2016年的马前总统？坤宇，我直接问你啊，你们过去亲民党或者你自己在两岸之间也看了那么多，你有没有看过这个被对岸这个穿小鞋或者被设计？这个之要分两个阶段讲，在胡的时代，其实大家相处。胡锦涛时代，大家相处还是蛮愉快的。好，有的时候大家合作或完成一件任务，或者一套行程的时候，然后我们还会跟那个警卫团的人老大哥，好在那个钓鱼台宾馆楼下聊天。哎呀，这一次真的又像过一家人啊！哦，比如说这样子，好，那个大家合作很愉快，因为很多很复杂的事情都把它处理掉。可是这个事情到了习以后，就开始慢慢变味道。好，那么有的时候出去这个啊，大家就好心去接受某一个访问，某个卫视、某某卫视、叉叉卫视啊访问。大家有时候一开始，我们也是来者不拒，但是回去就发现，他怎么会变成那样子报？就报的对我们把我们的话整个意思扭曲了啊，或者是给他，我们要怎么形容呢？你有听过那个网络上面应该有一个叫那个唐真。一怒为三陪，有没有？好，那个段子，然后就是记者跟那个对话，然后唐僧什么话都没讲，结果就被人家扣了一个帽子。好，就开始发现一个状况以后，最严重的一个状况是在2019年。2019年，宋楚瑜那个时候我已经离开了，然后那个宋主席去访陆的时候，其实早就有这个警觉，所以基本上把所有的卫视，就阿里不打的卫视，然后我。通专访通都砍掉，那就不接受。那但是最后有一个你不能砍啊，叫做新华社。哦，当然啊，大家想说新华社访问就接受这一个，那新华社访问应该就不会出事了。没想到最后还是给他出事了。好，出什么事呢？宋主席左绕右绕，好，但是
都是尽量把话讲得比较平和平缓，但是从头到尾没有讲一国两制这四个字啊。哦，这个新闻我有印象。然后新华社就硬给他说啊，他赞成一国两制，就扣了这个帽子。那这个事情弄下来了以后，那你在台湾我们开记者会澄清啊，但是他新闻已经把他这样子撒出去了，你要洗你很难洗，他又在对岸，你也没办法告他啊。请问你要怎么办？那他就是很容易会变成一个你咬我啊怎样？那我就是这样子做新闻啊。我觉得马这回去风险会很大。嗯，简单的讲，不是他公开谈话那个部分，他公开谈话通常不会出事，都是照稿念，好，大家乖乖的，不太会出事。什么时候会出事呢？就是被访问，被访问才会出事。他会给你下套子，而且呢，我这样讲一个最简单的逻辑，老共为什么要做这一条？一定要把马这一条拉过去做，他一定要做高调嘛，我一定要跟全世界宣誓，跟台湾宣誓说，你看，台湾也有一部分他的前总统在我们这边，然后他反对蔡英文访美，或者是反对日本人，然后等等等等，反对军备，然后反战，然后巴拉巴拉，不管他怎样，他一定要高调嘛，要不然他做这一条一点意义都没有。那高调的话要靠什么做？他就要靠新闻做啊。那马想低调，低调得了吗？他低调不了嘛。那你低调不了的时候，就会被人家下套子嘛。我觉得风险是在这里。明显，因为你过去也当过文传会主委哈，这种对外发言，这种这两岸互动过程，你们都有一定程度的接触。我还是想问一件事情，就是马英九其实什么时候都可以去祭祖，其实每一年都可以，但是因为是2023年、2024年，我们不到9个月要投票。然后朱立伦不知道，这个太怪了吧？然后这个风险难道你们真的有你们所接触到的国民党有这么的乐观吗？第一个我先讲哦，多少空一大哥我公呢？蔡英文访美，老讲这个事情要支持，对国民党来讲，国民党也支持，即使他的总统叫蔡英文，他也是中华民国的总统，他出访对提升台湾在国际能见度，这是有帮助的、啊。这是事实啊。你不能说哦，他是民党的，我就反对你，不应该。他去访问邦交国，过境美国，甚至未来有机会访问美国，都是好事情，对台湾喝代机了。所以马办在讨论的时候，其实我也是事后从马办那边得知了。那今年老讲，如果是规划在下半年的话，那太接近大选了、啊，那时候政治效应会外溢了、啊。所以讨论的结果。媒体报道是旭成大概就马办的主任过年前后有去协商嘛，就说希望延到清明节刚呢啊，这去老讲名正言顺呐、啊。你讲一起清明，那、啊、你讲清明是恁都在讨论到底要4月1号或4月5号有没有什么特殊的安排啊？其实人咧北方就是差不多4月前后啊，有人咧客家人较早的北方是一根3月29，嘿啊，一个较早啊、嗯，所以我觉得你们会讨论他说到底有没有政治效应是这样子啦。我觉得有两个可以观察的一个面向嘛，就是说马总统去到底要讲什么。那第二个，国安局说配枪的事情，慰安的部分最近要讨，这几天会在讨论。我认为该配枪了，因为配枪是这样，枪不是那一把枪，不是只有慰安礼遇而已，枪代表国安局的枪，代表中华民国的枪，那一支枪有主权象征意义，我觉得该带了啊，因为国安局有供嘛，连先生连战过去。出访十几次，可是去大陆的时候有带枪了。对，那当然不是说我带把枪过去，我过海关我就马上出来说我有带枪，你要怎么样？不用了。可是至少有象征意义，一支枪就是代表主权象征意义。第二个是这样，就说多大家讨论说，马总统过去受包括在去南京的中山陵的公开讲话或受访怎么讲，然后讲过去就有模式可循啊。陆委会以前马政府的陆委会主委王一奇在中山陵的时候一直讲啊。孙中山创建中华民国至今已经103年，因为他是2014去的嘛。那马总统一样可以比照啊。如果这样讲的话，就巧妙又把中华民国讲出来了嘛。我就这两个就可以作为观察。第一个枪没有过去，第二个马总统讲话是怎么样。那当然，昆玉过去我们都有采访对岸的一个记录。老讲了，如果老公要给你穿小鞋，或者破坏默契，拍到钉啊，以后当然有一就没有二了嘛。那如果是维持双方沟通的默契啊，有一就有二，那就朋友也高了 啊。如果是在搞一些小动作、穿小鞋，那当然这都拍到顶了嘛。那至于说你说对
大选的效应是这样，目前当然民党一定会有质疑，民党的朋友也会有质疑，可是马总统贵庚啊，这贵陆委会主委陆委会副主委吧，他对两岸关系也熟啊，所以他过去他知道该怎么老讲啦，少不是一个，当然是他家事。如果公开受访，包括参访那一些，变成说你说他没有政治效应或政治表演，那就是一个表演嘛。你拿公开后得加分啊。啊，如果讲的不好，像昆一共也说会被穿小鞋这一些，那当然就会有他的政治效应，可能就会扣分。所以我觉得，与其这样啊，大家一点咧，没一点要唱衰，你不如说观察说，哎、欸，马总统他其实有过去的模式可以做嘛。我觉得啦，上半年清明节去，那把它淡化在扫墓，对国民党相对的冲击是比较小的。我还是那个基本的疑问就是，那2024年的4月5号的清明节再去，那不是更安全？一样可以带学生去交流啊。那为什么会是2023年？就是为什么是2023不是2024啊？因为这个我目前从国民党那边，公开的发言或者马办的公开发言都得不到答案，因为萧旭成过去在马习一会的时候，新加坡那次，萧旭成其实是算是核心幕僚，所以他很熟悉这个过程，两岸之间的所有这种高层互动是没有意外的，他没有临时起意的，绝对不会有临时起意，就像我们的总统要出访要过境美国这件事情一样，没有临时起意的。那个都是事先要跟对方都要沙盘演练好，谈好我这次去规格见什么人谁、啊、然后我可以在哪地方落点，有多少公开行程公开活动，要不要讲话，外交就是这个样子，两岸关系也是这个样子。你说为什么不是明年的这个清明节？很简单、如果明年1月总统大选国民党赢了，那马英九没利用价值了嘛？因为我国共就可以合作了嘛，就没有利用价值啦。你去人家也不会有那么高规格见你。那如果明年国民党没赢，谁去最有代表性？朱立伦自己去嘛？明年如果国民党输了，朱立伦还能够留在位置上？对啊，他当现任党主席，但是他的年纪、他的年龄比马英九年轻，他未来的政坛的发展性比马英九多之很多的机会嘛。所以马英九担心什么？明年如果国民党落选，取代者非常多，他现在只是希望能够取代连战的力量的地位嘛。可是问题是，如果你有比你更有机会的人，那我相信中共更是寄望于朱立伦。所以我会觉得啊，马英九就是今年不去，明年去的机会有限，而且去的规格也不会像今年这么高了。可是我就直接讲，马英九这样去，只要他犯错，就害到国民党啊，这个风险。好，我们现在宜翔在场啊，宜翔，因为你有驻美经验，你应该很清楚知道说。像蔡英文总统，其实更以前不管是马英九总统，这种出访都不会有，都没有临时，早甚至都要提前很早，甚至都不是半年之内的安排。那如果我那么讲说，因为所有的这个马英九总统前总统的这个行程跟蔡英文总统这个行程，包括最近很多、外国没有邦交的、这个外国的重要人士来台，你如果把两边列起来，你知道吗？他会不知不觉中形成两条路线，这个我就是想说，马英九为什么对国民党会不会让他受伤？你看国民党这一排几乎都是中国行程，那蔡英文总统出访当然是过境美国，那包括像英国啊，还有这个欧布莱恩前白宫川普的白宫的国家安全顾问啊，日本、德国首次26年来首次有官员访台，你们。过去在美国做 lobby 做外交工作，你们应该很有敏感度吧？这种事情，其实东哥刚讲的重点就四个字啊，就是两条路线啊。就是现在我们2024年面临的总统的大选的抉择，就是两条路线。一条路线就是说，今天我们是往回头看，我们是往抗战，我们是往一中，我们是往国共合作，我们甚至于是只有往大中华这样子的概念去看。另外一个选择就是现在赖清德所展现出来的一个愿景，就是说我们台湾应该有自信，能走得出去，跟国际接轨。友好、跟美国友好，跟日本友好，跟世界民主国家都友好，等等等等。那这个就是我们2024年台湾民众要自己做的决定，就是我们的国家的未来要长得怎么样？要像马英九这样吗？心中只有中国，心中只有中国。卸任之后，第一个出访的地点就是前往中国，说要去祭祖，祭祖是当然可以尊重，但是你祭祖半天的行程，剩下11天半，参加什么抗战纪念馆啊？其实从中国第二档案室啊等等，都是跟抗战有关，都是跟国共合作有关的。心中只有中国，而且甚至于现在还有传出说有可能跟王沪宁、跟这个宋涛见面，
欸，我老实说，这件事情如果成真的话，我认为陆委会真的就要检讨他的机制。为什么呢？今天陆委会是不是有要求说有一个报备？那包括马办也直接说嘛，说他们去报备。但是至于说去见这些中方的官员，这个是什么？这个主随客便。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个报备机制一点用都没有了，因为我今天也不用报我去见任何人，我就直接说我去那边再安排就好了。所以这个就是马英九所展现的路线，就是心中只有中国，心中只有中国。那接下来这个就是国民党自己要决定说这个是不是他们要承担的一个路线。如果是的话，我相信2024年台湾民众会做出一个非常明智的选择来。但是我回过头来讲蔡英文这一次出访，因为蔡英文总统这一次出访可能是他任内就是不是倒数第二次就是倒数第一次出访，最后一次出访。那事实上他这一次出访的意义非常非常大，所以除了这个贝里斯跟瓜地马拉是我们非常重要的这个邦交国，就瓜地马拉其实在中美中算是大国，那贝里斯其实跟瓜地马拉也是有点领土纠纷啊等等，但都是算非常有指标性而且是民族的国家。所以他要去这两个国家之外呢，去美国，包括在西岸、东岸各停一站，洛杉矶跟纽约，而且去做什么？去看雷根总统他的图书馆。雷根总统是六项保证的发起人，就包括当时1970年代的时候，我们台美关系最脆弱的时候，雷根总统挺身而出说，我会跟台湾就是有这样子的六项保证，会承诺，会对台湾的承诺不变。所以这是雷根总统图书馆。那还有这个美国议长麦卡锡，美国议长是全美国排序第三大，就是说总统、副总统接下来就议长。他直接面对面跟他会晤，而讨论的，我相信讨论的就是如何确保台海安全，如何强化台美的一个经贸往来，如何拓展台湾的外交关系跟国际合作。所以这个就是蔡英文所展现出来的一个领导风格。我相信这也就是赖清德接下来会展现出来的一个领导风格。所以我要说的就是说，刚还是回到东晓哥讲的四个字，就是两条路线。2024年每一个这个我们的国民去投票的时候，我觉得都应该思考这件事情。你看到国民党党徽，无论是谁，无论现在是侯友宜，或可能是卢秀燕等等等等，只要看国民党党徽，就要记住，你投这个票，你的未来就是思考的，就是说台湾就是大中华，就是跟眼中就只有中国。但是如果你投下民进党的话，你今天可以思考，就是台湾会有自信的能走出去，能跟民族国家进行连接，能跟美国强化合作，能日本强化合作，那这是不是我们要留给我们后代子孙？我觉得这是我们接下来台湾人民要思考的。对的。我不得不想 问你一件事情，因为侯友宜很会抓那个枪击要犯，他以前在当刑事组组长的时候，可是他抓得到马英九吗？他有办法应付这种突来的变化吗？侯友宜呢，破案子抓要犯是一流的，但是在处理全世界最大的黑社会中国共产党，完全没有办法跟谈得上任何的边啊。那更何况是马英九，为什么呢？大家刚刚在讨论马英九去中国不是会造成对侯友宜的影响吗？你与其说对国民党影响，不如说对侯友宜的影响。侯友宜现在节节败退，昨天连 TVBS 的这个板桥的那个支持率都掉了三成多，惊死人啊，你知道吗？那我问你了，难道马英九不知道？难道侯友宜不知道吗？马英九会管侯友宜吗？马英九最讨厌的人就侯友宜嘛，所以呢，事实上他根本不会管侯友宜的这个相关嘛。那为什么马英九现在去，现在不去，什么时候去？他等了多久了？2年前，2021年，他已经解除了所谓的总统的管制以后呢，不需要再经过总统府这个同意以后，他就想去了，因为疫情所以没办法去。现在好不容易逮到机会了，他哪会放过啊？那除此之外，刚刚卓冠廷说啊，那么会不会马英九像这个之前的代理总统李宗仁一样，去了就不回来，这样子不好？你错了，他都不回来，台湾有多少人很高兴啊？你知道吗？我告诉你，马英九一定会回来。马英九的价值在哪里？马英九的剩余价值就在于顶着中华民国前总统，然后可以到中国去。他要干嘛？他为了……事实上，刚刚这个范老师讲的没有错啊。其实想扮演这个角色的人叫朱立伦，你知道吗？可问题是，马英九现在抢着去要当两岸的特使，他才是国民党里面最大的一个最大的条最大的一个咖，能够当个代理两边的。另外，我要讲一件事，就是刚刚其实啊，明显讲到一个重点，配枪啊、哦，为什么呢？各位，2017年11月9号，在北京人民大会堂发生的一件事。美国密情局的人员跟中共的这些相关的随安国安那个随扈人员打成一团，你知道吗？为什么？哎、欸，真的打，不是开玩笑，真叫啪，真叫架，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川普去访问进人民大会堂，各位，我们今天只在讲配枪，对不对？川普出访的时候，旁边有一位这个相关的随扈人员拿了一个18公斤的核足球，上面有全美国所有的核子弹的发射密码，他必须寸步不离跟着川普。因为随时要打开，随时要那个像电视演的电影演的一样嘛。结果要川普进入了人民大会堂以后，中共的随扈立刻挡下来，你知道吗？不准他进去。你知道
白宫的这个白宫的相关的这个幕僚长立刻出来啊，立刻出来说你干什么这样子而已啊。这个中共的相关的守护人一手就趴了，就放在这个幕僚长的身上而已啊，然后一声令下，你知道吗？结果马上密群集团就啪了，就把他甩到了下面了。哎，这是真实的故事哎。我为什么讲这件事情啊？各位，马英九也过啊。马英九2009年的时候访问，这次跟蔡英文总统要去的同个国家瓜地马拉。去的时候刚好瓜地马拉的总统的好朋友一个律师被枪杀，所以呢，风声鹤唳。我们那时候是有带枪进友邦的哦，结果呢，等到要进入一个重要场合的时候，他们的特勤人员当场要把我们的国安特勤人员缴械，开什么玩笑？缴械还得了？如果事先讲好就算了哦，到了现场你要给我缴械干架，你知道吗？直接就开干了。所以这次配不配枪代表什么？其实一个态度。我告诉各位，过去2005年连战去，连战说的是对的。中国共产党让你配枪，其之前让这个等于国民党的副主席去先协调 ，OK。却共产党高度的尊重跟高度的礼遇，所以让连战的随扈配枪，那代表什么？那代表嘴巴不拖出来，但是事实上心中至少尊重你连战的身份跟地位，是这个政府台湾政府的副领导人呐、啊。只是他不能承认，但他至少尊重你嘛。这是为什么我们要讨论？也有没有配枪的，萧万长就没配枪啊。可问题是为什么我们现在要讨论？各位，因为这次没配枪，请问是谁说的？中共说的。马办说的，竟然推给国安局，国安局现在说不是我干的，你知道吗？不是我不配枪的嘛，所以不是国安局，你怎么可以推给国安局呢？那表示是谁先啊、跟对方这样说，你连争取都不去争取，你就放弃嘛，你就放弃，放弃的是什么？放弃的就是连战那时候说的高度的尊重跟礼遇，还有国格啦。